我现在我蓝牙耳机不见了，妈的！你太细，我还有耳机。哎呀，都掉水沟吗？然后我就跑来跑去，然后掉了，不知道，然后回家之后才发现，靠北，我蓝牙耳机。好的，大概吧，都要爆肝，然后死了。我们都有个猝死的未来。我操！他不是猝死的未来。哈哈，打不到。猝死没有未来。好啦，小啊！我差点。为什么有人弹血？那就有人拿那个什么哦，我们的鱼仔。不要冲，不要好笑。哎，然后等下我们这场赢的话，然后鱼仔会上分，然后等下那个外劳不能赢。再见，拜拜。Enemy down。停来了。掉一点。妈的那个压，我感觉有点掉2次。操！吓死我了。掉。为什么？猝死了。我干你老师嘞！掉。哦。差不多减息然后我用小小神话。这边的风声会大。我操，那什么东西？对面加一个是。啊。那 sniper。有人过去，哦！我操你妈！那混蛋！里面第二。仓库里面吧，仓库。第二了，干！很凶哦。 You're the last one. Complete the mission. 悄悄死掉了。他听到我的那跳的声音了，他没有跳太多。哎屁呀，什么鬼？好不好？他们家有一只哦，黄房那边。好，这个太痛。动。完了，不但没有贡献就要电池。有。我们家有一只。哎，范雷。Contact with enemy. The enemy has the bomb. 我们看鱼仔秀，1传2，1传2。哦，3个。对吧？黄房1楼啦。 Enemy contact. Target down. Enemy down. 铁二，应该铁二。对。找着。这队友倒，然后打。Bomb spotted. 就是。MP。我啦。耶，是那个什么天赋吗？音效是不会乱放音效。还是。 Enemy has dropped the bomb. 没人家刘烨宇的牙起来。什么刘烨宇？干嘛？你想做？鱼仔。他在。看音效词。 干你啊！哎，这音效好少。就没叫你用啊，妈你好少没叫你用。这音效如果来一个比较好用一点的话，我觉得我可以的。我看你这样也不行。你干你老！哎，你后面。玩具的，剩2只对面。不要对我，不要乱跑就好。你说不要乱跑。他看起来傻傻的，很可爱啊。哦，上面那个队友那边那个什么，就是 B 点 A 点。
B 点，对 B 点啊 B 点的那个房子的2楼啊。哦，你看到他了。妈的，我哎呦！波兰加油，波兰！我不行，等一下，在哪里？加油！哎，来，打！Enemy down！ 操！打！刚刚蹲着让我拖他的屁股啊！我操！哎，帮我看一下人，我现在真的没有戴眼镜，很模糊。可是这样打标。你刚刚不是说你你没戴眼镜，其实很清楚。没有，我没有说我看得很清楚，有点模糊。就是我戴眼镜不清楚，可是不戴眼镜也不是啊，你要我怎么做？帮我看啊。Enemy has dropped the bomb. 哦，这是超能力吗？色情。对啊，对，我就是啊，帅吧？哦，对，我也很帅。哎，那个林正瑞，所以那个什么，那你轩他们还要去你们班吗？他们感觉超变态的。他们指甲超级直的。 Bomb 就到 spotted. 超好听的，不意外，真的。啊，我问我的，哎，白痴，垃圾桶那边有人。有。什么？这场垫底这样子的。妈的嘞！真的。啊！干！他刚刚跳下来跟我玩。好输的。刚刚跳下来跟我玩死。看一下。 Enemy 我 contact. 直接卡欸，傻眼。刚刚跳下来跟我玩死。完全。很小。我中了2枪。你不要想到就点一下好不好？哎，有突击小刀哎！啊，谢谢小小的牺牲。很像。玩。 Enemy down. 鸟啊！耶！啊！